周同学音乐星球音响麦克风如何切换趣味音效？开机状态下，单击电源键可切换麦克风音效，效果依次为 KTV 音效、录歌音效、流行音效、轻柔音效、超级混响音效、民歌音效、原声音效、卡通音效、怪兽音效。切换音效操作需在5秒内连续单击电源键，则按以上顺序切换音效。如超过5秒单击电源按键，则提示当前音效。KTV 音效。蓝牙 K 歌中，人声和伴奏音量调节有3处，分别为手机音量、麦克风音量、伴奏音量调节。K 歌软件调音台。如果需要突出人声麦克风的麦克音量调大，K 歌软件的人声音量调大。